欢迎回到非凡大探索。台北南昌路有一家很特别的凉面店，他们的面条不是一般的油面，而是用全麦面条，口感比一般的油面更扎实，更有 Q 劲。面条里头除了加进传统的芝麻酱之外，店家特别加了皮蛋，这皮蛋让浓郁的芝麻香更衬托出一股甘甜味。如果喜欢吃辣的朋友，还可以尝尝泰式咖喱椰奶口味的全麦凉面，香香辣辣的滋味相当过瘾。香滑，料又多，起皮子很高了。外面没有吃到这种口味，可能也没有那么好吃吧。让客人大呼美味的就是这盘意想不到的组合，芝麻皮蛋全麦凉面。没有皮蛋的腥味，入口有着芝麻香，搭配养生的全麦面条，吃上一口清爽又扎实，味道还蛮浓的。然后面最重要，它的面很 Q 很新鲜。新鲜的面条来自老板吴郎明自家的制面厂，每天早上新鲜现做，加进全麦面粉，让营养更均衡。现在是走健康学校，现在有人吃糙米饭，现在人吃东西越吃健康，还有加高筋面粉下去，对他心就会很好。从小就在面粉堆长大的吴郎明，对制面过程早已了若指掌。小时候三四年级就开始在帮忙搬东西啊，弄东西啊，这样子。像一道面酱滚下来，你看看，那边有一道，这个要滚三次、四次、五次、六次，大概要滚了大概10次左右，一直滚，一直碾压，一直碾压，就是碾压那个筋度。反复碾压让面条更 Q， 最后裹上太白粉，避免粘黏。细切成条的面条还得把握时间下锅水煮。煮凉面最好是水锅火大，大滚，像那个越很容易就直接灌到那个面心里面。那外表在碰水的时候，你时间越长的话，它越表皮越就越容易落。越快的时间的话，它的那个弹性就大，所以要水煮火大这样。每一步都和时间赛跑，煮滚后的面条撒上沙拉油，均匀搅拌冷却，更有弹性。有了自家生产的安心面条，就连酱料也是自己做。不同于传统的芝麻酱，吴郎明还多加了皮蛋，但光要降低皮蛋的腥味，就摸索了好几回。基本上主要是有加干爽酱，因为它会对那个皮蛋有压那个皮蛋的那个腥味。为了增添口感，还加进块状皮蛋。我试了很多版本，然后之前也有很多朋友来试吃，然后最后来定型。养生的全麦面条淋上芝麻酱、蒜泥，还有关键的皮蛋酱汁，摆上小黄瓜、红萝卜以及蛋皮，丰富配色的芝麻皮蛋全麦凉面，不同于一般黄色油面，全麦凉面扎实带有 Q 劲，芝麻香气浓郁，有着皮蛋淡淡的甘甜，滋味清爽，一点都不冲突，算是比较有嚼劲。哎，它可能是因为全麦的关系，所以吃起来也比较不油腻。那皮蛋就带，它会衬托出芝麻的一些香味出来，所以带出来很不错。啊，一个传统，两个芝麻丁，好，稍微等一下哈。虽然家里开的是制面厂，但是吴郎明大学毕业后，因为对吃有兴趣，就先到了日本料理店学功夫。经过两年的扎马步，站稳脚步后，开了第一家属于自己的餐厅。哦，日本料理，他每天早上要到基隆去补货，所以真的很辛苦。这个做几年下来，身体真的会搞砸。不堪身体的负荷，正当他苦恼下一步的时候，他决定善用家中的制面优势。事实上，当时我是把它当作一个小实验来做，并没有打算开一个店，因为我觉得说，我要有这个凉面，加上我在日本的一些的知识跟酱料的意思，我想说这两个搭搭看，所以我当时的店是实验店来做做看。结果几个口味，反应还不错。就这样做下来，获得客人的好评，口味也求新求变，做出泰式咖喱椰奶全麦凉面。这个创意的来源是我去吃泰式料理的时候，有一个叫做料理鸡，也就是这个绿咖喱跟鸡皮。后来我吃那个酱的时候，觉得我就马上联想说，这东西可以来做凉面。它隔水加热，主要是要为了要杀菌，因为毕竟它是一个生食的东西。
淋上浓郁的绿咖喱椰奶酱，加上爽脆的蔬菜，香辣的泰式咖喱椰奶全麦凉面，面条吸附酱汁，先是尝到奶香，接着是带有辣劲的绿咖喱，咸香够味，相当过瘾。它的奶味会重一点，然后比较可能跟一般台式的凉面不太一样的地方是它没有，就是比较没那么咸，然后就是会味道蛮均匀的感觉，所以算是还蛮好吃的。夏天卖凉面生意虽然好，但是面对淡季的冬天，吴郎明得想出因应之道。你总不能开一家店冬天赔钱吧，所以那个时候我才会想说做拉面。凭着过去经营日式料理的经验，用大量蔬果增加味增汤头的甜分，像红萝卜、洋葱、高丽菜这种东西，就是熬久了之后它甜度慢慢会出来，就是要它的那种原始的甜味，而不是加糖的甜味。基本上只要大概熬一个半小时左右，大概就可以把蔬果的味道给熬出来。拉面里头的叉烧肉只选用温体猪梅花，梅花肉它有带筋，而且它的肥肉是非常少，基本上只是把它烙紧就好了。烙紧就是说肉哈、卤的时候，如果说你没有绑紧的话，会散掉。散掉你切的时候就没办法成块。卤制叉烧肉，吴郎明坚持用纯酿造的酱油。既然是红烧，那个红烧的意义最重要就是酱油，你只要把那个酱油的那种甘醇味道表现出来，这样就可以。那种中火慢慢滚，大滚之后呢，再用小火慢慢熬就可以了。那千万不能用大火，下面焦掉。加进蔬果熬煮的味噌汤，放上大把青菜，还有卤到入味的叉烧肉，澎湃大碗的日式全麦味噌拉面，不含味精，汤头甘甜香醇。大块的叉烧肉软嫩中带有一点 Q 度，面条滑溜顺口，相当有饱足感，让我很享受到好像我到小时候到日本料理店吃拉面的那种感觉，味道很浓郁，而且吃完了都没有负担，这样子觉得身体很舒服。这碗韩式全麦泡菜拉面，泡菜不买现成，用的是自己腌的泡菜，散发自然的酸香。辣椒点缀的面条不会太烂，汤头不会辛辣，还会回甘。芝麻皮蛋的传统。走进吴郎明的凉面店，不仅吃得到养生的全麦面条，还能感受到他的无限创意，让看似平凡无奇的凉面摇身一变，颠覆你我的味蕾。